还见过咳死的。感冒后止不住的干咳、嗓子痒怎么办？你有痰，你还是得把痰化。如果是干咳，可以用一点那个激素类的雾化。它这干咳就是气道炎症反应，就是气道高反应。所以这种情况就是你比如你感冒了，或者你有鼻炎的情况下，初期的炎症控制住之后，它还残留一部分炎症没有控制好，或者很弱。但是这种弱的炎症反应还是有，你气道就会敏感性很强，像管空气啊、体位改变呀、或者呛啊、热冷、刺激性的气味，它都有可能会咳得很厉害，越咳越痒痒，越痒越咳，然后就没完没了。我们还见过咳死的。对，我们看那有一次有一个病例报道，就是剧烈咳嗽之后应激性心肌病、心衰了，但是他是做过手术的。还有我咳嗽就所以这种咳吐呢，就是你那个什么一咳嗽，压力增加了，往上挤，全挤上来之后，腹压增加，往上挤就都推上来了。